来喽！哎呀，久等了，阿勋。师傅，好香啊！哎，可把我累坏了。师叔，还有吗？那个炉子上还煨着一锅鸡汤，去吧。好，小心烫啊！哎，哎，来，阿勋，尝尝我这做的木耳现摘的。来来来，我先敬功臣，辛苦了。来，先干为敬。我好烫啊！好酒，先吃点东西，酒鬼。哇，师傅，师叔，好香啊！来来，哎，程灵，吃菜。程灵啊，你现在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喝碗鸡汤。来，再吃点菜。来，哎哎哎，怎么了？怎么大过年的还想掉金豆啊？不准哭，掉了眼泪啊，这一年都要触眉头。憋回去。我没哭，我高兴着呢。本来以为这辈子都没有家了，谁知道还能过上这么像样的年。其实老天对我挺好的。是啊，这也是我这么多年来过得最像样的一个年。没有家呀，还过什么年？自讨没趣罢了。现在想来啊，我以前还真是个庸人，算计这个，算计那个，争来抢去，你死我活，有什么意思？练了绝世武功，千秋万代天下第一呀，又有什么意思？到头来还不是个没招没落的孤魂野鬼。无人灯下对酒，无人为我心忧。那是因为你已经练成了绝世神功，而且现在有人灯下对酒。来，走一个，走一个。师叔，我一茶带酒，我也走一个。程灵啊，你也在练绝世神功的路上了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新年快乐啊！就惦记你的烟花了吧，心都一样，快去玩吧。师叔，哎，岁岁平安，大吉大利，这儿有我和你师父呢，快去。否极泰来，今年一定是个好年。来，先把欠的酒喝了，我陪你一个。来，都给你，我舍不得。